来看看 Top Club 的走势吧。上次有人跟我是，应该是我啊，我朋友之一是，大概是李建长。刚好那时我看到啊，他跟我讲这个啊，他进了这个股的时候，因为大家都是很乐意的讨论着这个股，现在是很便宜一下。那我一看的时候是这里，可以看到这里平均的时候是没有什么量，然后在这天的时候就暴跌。至于是什么原因弄得它爆掉，我就不清楚。然后现在就看到越来越明显是注意进出口问题了，那还有水的问题。那你可以看到这里，这个是卖家的话，就是seller more than buyer 的量来的。你看这个不是算是很夸张的爆量。然后这里就是如果你这三天来形成的话，这个三天就是一个可以看到是一个旗杆来的，就是 flag bull。OK，然后我就拿下先在这里，正确讲哦，算这天算起也是 K 啊，不过算这天好，因为这里一个洋蜡烛放这里，这蜡烛从这个蜡烛算起，然后不是5块钱是这里，4.98块，好了，然后看一下往下是多少。现在是蛮厉害一下哦，应该是还不是我0.64，0.64啊，应该是高过0.64，5.5464，对，0.64，然后再往个一个0.64下来，这里拿上来。你看到它是现在是箱子下面的，你看之前还在这里走的时候，就叫它快离场，因为这个不看好。然后现在你看，连这4.88这里一个支撑点的时候也跌破了，现在是往这下去，你看现在量越来越少，也是一直往。就装目前有一个十字形在这里，不会不会有今天是4月12号，就是今天的交易日之后，它会不会反倒我就不清楚啊。但也是反弹不多，你看这个是暴跌的量来的，然后再看另外一只股，这只股基本上我是用比较简单的方法去做功课啦，这边啊，这个，那时我是在这一个拉出这里进场。0.91的时候进场，然后一二三四，第四天有人去，第四天在第五天是在升，那第六天才反，就是第六天的交易日才反弹，然后一路往上，现在已经是1.8多了，今天是1.8多了啊，所以已经是翻了。从这里开始算啊，0.91。已经是180元了啊，说这些是有一个秘诀去找到这种股，你也不用这样辛苦。以现在的事来讲，你要做很多的功课，然后赚不是很多，除了一些特例的，比如说是这个股，像这个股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得到还是在这里的时候，这里就好了。从这天第一天基本上是可以盲目的进去，因为交易量也是不是很多啊？如果要是天进的话，最高是0.18开始算的话，到这里就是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四天的时候就可以卖掉它，卖掉它的时候你就可以赚损380元了，大概。这个种股是很特例，然后到这里的时候，这个最低点是0.175，是七啊，0.175。是0.175，OK，0.175，说现在也是在赚。这有些人，我跟他讲，大概是0.38是之后他出了一个新闻的时候，我就调整那个价钱要0.32，叫0.32的时候你就进或以下更加要进，因为他现在是跌势，这个是瓦伦卡的买法
可是要结合基本面跟技术面这两方面，还有一些心里面也是要看清楚啊，因为这个股它的走势是很强一下的，所以这只股目前还有的玩，因为还是它的期限是一年，还有一年的时间，没有什么好怕了，哈哈，这个就是它就那个其中一个条件。然后这个就是我要分享的东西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你可以来读这个啊。你可以来这个网址，doasyoulike.com/making-money-stocks。market-dash-market-dash-piece-dash-cake，然后来这里有两个付钱方法哦。第一个就是按这个，这个是这个 button，这个button 是给那些用 credit 卡和 debit 卡来付账的，或者是打一传说，你就看到这个是我 account，传说去 Maybank，然后要 send，这个就是我的 email 来的。然后记得要set 下你的那个 receipt，然后 send it 寄给我的 email，然后给一个 checking bar 啊。还有跟你讲，顺便跟你讲，这个800块是 early bird 了哦，然后还有剩下6天之后就可以提高，然后 last minute 的时候就是会提到更高的价钱，因为这个是教你很多东西，一下就十年了，不是开玩笑的。然后就是这样多了，谢谢。